各位姐姐晚安，今天由后学来学习态度。观正地之伏魔真机，观考人验测道性，真心一点贯普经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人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成事宪，赏善罚恶见世人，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寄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，今年累月秋精进，忠孝节义万民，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处金枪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成显灵，二目手悬真人头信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，曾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贼寇平地，魍魉邪魔咬无踪影，先论修身。网络不顺弹出来了。有个活宝都要珍惜呀。网络中断了。若损恶心明蛮暗骗狡诈偷客欺哄愚蒙这样比剑弱小，视权入善，加一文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俊颜难处下手，文恶庄龙闻道迷聪，陈阳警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，气粗浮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恭俭，至诚无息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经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伤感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笑白水一身洁清，民不伤察直不逆诈，大忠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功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敬以修身，与汤醉己节奏罪人，不信亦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灵凡界非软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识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悟淡改不有二心，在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显门第则明德风，曾子三省刻诸悌己，黄香正积善
夏两正冬切温，一日三朝人王定行，枯竹生笋梦中成影。百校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效忠。同气连枝常枕大备，兄有弟恭，亲有裕坤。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加言义行。婆媳妯娌妇德有嗣，鸡肠鸟肚姑嫂不宁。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己心。夫和妇顺如补其色，阴阳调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不交广信，有朋非亲相视贵重。损有无情是非胡乱，亦有利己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清流敌士，志同道合愿意道合。君人臣中我有真祥，君霸臣奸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普心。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屈原胆诚不污德品。郑歌代旦精进如线，范衍直谏常有魏征。今时古乐今乐古人，只是混浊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电烈火纯金。天地平谁千古常在，星斗惟尔万世长存。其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去除天下奇谋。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16自觉守枯一筹。孟子性善四端之发，心别毅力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废亦于道，至大至刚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历19载，汉节手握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不入使命，颍选吞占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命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盘横据死生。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洪洲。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以气写正气，歌咏千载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陆祖金公合同印证，赖侯以示不忠义心。公常仔细八卦无讳，大开普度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
不信勿威，无耻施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收谨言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撮，砥砺琢磨。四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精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以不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祖敬存诚，必有感应。诚心跪拜，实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坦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标字不生，魔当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尊敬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仁者积弱。诵念行久，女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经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灾勿忽，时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咒普真经。佛说弥勒咒普经，弥勒下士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宇，圆三星地。大正四川往考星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心在人天中华母，肘连圣教归上圣。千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浑圆普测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咒，国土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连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起必坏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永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啥等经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元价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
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舍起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侯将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室定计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元寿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忏语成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十念一变神通大，十念两变得超生，十念三变神悔恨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属入境，念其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，一叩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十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，姓氏否师尼，弟子赵长明，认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日所至岛，世所至岛，正慈昭格采纳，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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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贤贤。感谢先生师兄。好的呢，不真的不会感谢各位点传师，大家晚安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会，各位不领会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团长，各位优秀的前贤们，各位讲师们，大家晚安。